挑战荒野钓鱼求生30天，赢10万大奖。今天就是第17天了，各位大哥。昨天我们拿鱼货去换了物资，总共是1.5斤的鱼货。目前我的鱼货重量来到了39.1斤，还是排名倒数第一。昨天物资我们就换了2两面、2个鸡蛋，一餐就被我吃完了。所以今天我家没有任何食物，又要加油努力钓鱼了。这个天气的气温也降下来了，大鱼也没那么好钓。所以昨天晚上我们连夜重新搭了一个钓位，那么现在我们就直接去钓鱼，好吗？各位大哥，因为没有任何东西吃嘛，走吧。各位大哥，虽然是在野外钓鱼，也要注意仪容仪表。今天我们烧了一锅水，拿这个木炭刷个牙、洗个脸再上钓位吧。走了。错。我算是知道了，用木炭洗脸的时候要用热水，这样才洗得干净。你看，非常的干净，各位大哥。好的，各位大哥，现在就来到我们昨天连夜开发的钓位。今天我们开一款饵料，龙王恨的蓝记青春版6重新香，用饵料钓有不一样的效果。钓里头。好了，各位大哥，介绍一下今天的配置啊。鱼竿用这根7.2米的创威凌天非凡大师大综合竿，线组是5+3 9号的海西钩，线组也不小啊，就怕碰到大鱼。来，我们轻轻的高里头。来了，中鱼了！来，这个大的，各位大哥，哦，好，第一尾有效鱼，翘嘴。各位大哥，这个不是白条，这个是翘嘴。你看这条翘嘴，它不得半斤呐，应该没有半斤哦。啊，有效鱼，积少成多嘛，我们先下货好吗，各位大哥？来了，中，又来了，各位大哥。哎，哦，又是一条有效鱼，搭桥了，翘嘴一条，小虎积少成多，各位大哥，加油！来了，中鱼了，各位大哥，中了！哇，这个大，各位大哥，哇！哈哈，解锁新品种啊，各位大哥！环尾一条，我就说嘛，你看这个还是算小的，这大的有1、2斤呢。这条环尾，它不得半斤呢。哈哈，小胡啊，跑掉了！哎呀，跑掉了！来了，中这个大，各位大哥，这个是真的大，各位大哥，上大鱼了！哇，又解锁一个新品种，各位大哥。大板鲫啊，各位大哥，这条大板鲫它不得2两啊！哈哈，小胡来了，中，各位大哥又中了！哎呀，这个大，各位大哥，哎，是个大板鲫。哦，不是大板鲫啊，各位大哥，这是一条小鲤鱼啊！哎呀，你看这条小鲤鱼，它不得1两啊，各位大哥，又来，中，你看嘛，小鲫鱼。3、2、1，开始。好的，各位大哥，今天上午钓的鱼个体虽然不大，但是数量有这么多，应该可以换个1斤的物资，只要够5两就行了。你看，还是有这么多的。那么现在我们就赶紧拿去换物资，主裁判还有小宋、小虎他们都在等呢，走吧。好了，各位大哥，我们把鱼货拿过来了。多大的鱼啊，让我在这里等这么久啊！是肚子太饿了，这也叫鱼？这不要看了，赶紧称了，都是活的。干了！
活的，活的，掏进来。估计1斤都没有。这几天怎么都是钓这种鱼啊？有点追求行不行啊？啊，没有了，来称吧，先给我称了。还有2斤1两的2斤1两，1斤1两，不错还有1斤都不止嘞。小鲫鱼，走喽。我只有1斤的物资，速战速决了。来2两面，我拿去赶紧煮了吃了。裁判赶紧给我称了。这个就得了吗？这里不够2两吗？这样补点。我有2两面，还是有这么多的。放起来我一个人吃了，一餐吃不完。可以一餐吃得完。今天的鱼货虽然只有1斤，但是我的总重已经突破4字开头了，有40.2斤的鱼货，也是一种进步。今天我们把2两面煮了，但是没有盐。小宋，你那有没有盐呢？有啊，我那里有油，能不能换一点盐呢？可以啊。好，我等一下我去拿油啊。那包盐是我的。哎，你又不拿？条件艰苦，今天就找小宋以物换物，拿我的油换小宋的盐。你拿这个瓶子给你装好不好？可以。我就倒1半吧，我也要不了那么多油。我自己再留一点点煮面。就拿这个装吧。这个盐其实也不是我的，上次打平火，不知道是谁的，他没来拿，就当是我的了。来，我们多倒一点。好了，够用了。这够了，盐够用。煮面条是可以了，各位大哥，走了，我回去了啊。小宋，我走了。好。昨天我都忘记拿油去换盐了，今天可以吃个正常的清水挂面了，各位大哥。先来一点油膏里头，多放一点，再把面条，这2两面有这么多啊，折断搞里头，再来一点盐，搞里头多放一点。清水挂面，比昨天的好吃，因为有盐。好的，各位大哥，只有钓大鱼才能扭转乾坤。今天下午的话，我们就直接在这里死守大鱼了，看能不能钓得到。这个天气是越来越凉了但是我们依然不能放弃。鱼竿是8米1的，挂了2个发酵玉米，来搞里头。坐。在一开始，当初我还是一个天真而又爱哭的孩子。10年之后，好的，各位大哥，今天的下半场2个钓位来回跑，还是一无所获。虽然这个天气比较恶劣，但也只是客观原因，说明我努力的方向它不对。明天我们将继续加油努力，好吗，各位大哥？那么现在我们就回去休息了这个雨一直就没有停过。